今天接了个狠活，东城 DCPL0451直柄起子机，客户说脑袋离家出走，一看好家伙，外壳卡扣断的那叫一个彻底。更绝的是，这居然是我的工友亲兄弟，我天天用的主力工具就是它。话不多说，开干，后盖就2颗螺丝，接着撕电量贴纸，拆按钮，卸正反转开关，一气呵成。前盖卡扣都断了，拆起来那叫一个摆烂式顺滑，从后往前一推，本体直接离家出走，成功脱离壳体。重点来了，齿轮箱安装堪称地狱难度，手残党直接画重点记笔记，先把齿轮套乖乖放进齿轮箱，再处理那2组复制粘贴行星齿轮，它们俩都是一个行星架加3颗小齿轮的组合套餐。谁懂啊？这3颗锁销，金贵的堪比祖传金钉子，必须精准固定在最前端的行星齿轮和轴锁架上，到前盖顺时针转半圈锁牢。灯板线自带棉蠢防呆缺口。接下来给老乡穿新衣服，套新外壳。这新外壳跟定制西装似的，得对准卡槽慢慢推进，不能硬对，不然卡扣断了又得返工。我跟伺候祖宗似的，小心翼翼，生怕给它穿歪了。新卡扣拿吹风机烘得温温的，跟给小宝贝暖手似的，这样扣起来更服帖。咔嗒一声脆响，锁紧的瞬间，成就感直接拉满。接着把按钮、后盖一一复原，最后用502把电量贴纸粘牢，主打一个稳如泰山。修好直接拿它拧我正在用的螺丝刀。工具之间也得讲人情世故，互相帮助嘛。搞定！今天这波自修同款，从齿轮箱拆弹到给机器穿新衣，从老乡修成生死之交，完美收工。有同款机器的家人，评论区聊聊你们装外壳有没有对错过卡扣呀？